我们会再见面的。我看过未来了。现在要说再见还是你好啊？我搞不清楚了。再等一下就好了。别说话，专心点。要是你的凡人能来得更早就好了。你很难相处哎。我对你有信心。快使用法杖，别忘了训练内容。有着众多的眼目，太远了，他们会再看见的。他们会无法成功。你的目标毫无希望。希望是无谓的幻想。帮助了克罗诺莫，为了表达谢意，我这一次就饶了你，但请你离开，立刻。我们会引领你迈向你的终极使命，你无法抗拒必然发生的命运。下次再相遇的时候，不要幻想我们会手下留情。真正的时间线只有一条。多姆，你没事吧？差点让伊特努斯得逞，我以为时间还很多。哦，糟糕，对不起，我以为自己有能力制服他。我啊，克罗诺莫，你没有做错，你很勇敢，
挺身战斗，但伊特努斯说的没错，我的命运已定。你想说什么？现在模糊了过去，每一天又会随着未来流向现在，很快就会合而为一，那时候我就会变成莫多兹诺那个最邪恶的自己。等那天来临的时候，我希望你做你该做的。遵命，永恒之王，我会做你需要我做的事，我一定会找到其他办法。没有其他办法了。时间包含一切可能性，这是你教我的。就算必须踏遍每一条时间线，每一个时间点，我也会找出解决的办法。啊，克罗诺莫，不管在哪一条时间线，我一定都会打从心里以你为傲。放开心胸，接纳即将到来的事物。Baladash, Malanore。和当时晴空万里，长风翱翔，有生命就有希望。